加拿大政府安全名义禁用微信，个人利益必须为国家利益让路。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路透社10月30日消息，加拿大宣布在政府设备中禁用微信和卡巴斯基杀毒软件，原因呢是个人隐私与安全风险，但是同时又表示政府信息并未被泄露。大野猫怎么看呢？这个很明显就是放屁。不过呢，可以理解，因为呢，这是体系之间的竞争，是必然的结果，而且呢，只是刚刚开始。那有人问，真的有安全风险吗？是真的有安全风险。为什么？因为你不属于我这个体系的，你属于我对手的那个体系之下的，你必须被怀疑，就这么直接。别忘了，全球化已经结束了，现在是两个不同的体系之间进行的竞争。如果你还认为没有这种竞争的话，那你等于是欺骗自己。那这个东西不是说，如果按照某些被西方个人主义幻境洗脑的公知论调，这是集体主义凌驾于个人利益的真实写照吗？这个东西是这么回事。在体系竞争当中，集体主义往往呢就要凌驾于个人主义，为什么？为了安全，这是体系竞争的必然结果。所以呢，我在看到这个消息之后，第一时间呢逛了一下华为商城。为什么呢？因为我要为自己策划我的下一部手机了，大概率呢是华为手机。为什么呢？是因为不是因为它是中国产的，而是它可以避开西方情报的监控网。也就说什么呢？大野猫呢也要当赛博喜皮士了。你有政策，我有对策，你看我能把你怎么地。怎么看这种新闻呢？如果说具体影响呢，影响不大，很明显呢是自由党政府呢搞出了一个行为艺术，为了敷衍呢保守党这个反对党对他的一种指责。但是呢，我还是这么说，他现在仅仅局限于政府，并没有影响到个人。那未来会不会影响到个人呢？大概率会，而且呢也是一种必然。目前仅仅是政府发放的设备，这个呢已经很明显了。在加拿大呢，或任何一个国家，无论是政府还是大企业，通常都有自己的安全设备，它要与个人的设备是要分开的。比如说呢，你在银行，在银行呢会专有的一些设备是不允许安装一些个人的软件的，尤其是游戏。如果你安装了被发现了，那么对于个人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加拿大这次呢对微信和卡巴斯基的禁令呢仅仅限于这些政府设备，个人呢依旧可以下载。那有人问了，以后会不会影响到个人？我把话放在这儿，一定会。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是零和博弈的必然的一种状况，而且呢美国之前就用过。比如说特朗普政府在2020年的8月就禁止微信在全美国应用，包括政府和个人。那如果这个时候个人选择应用呢，那么这个东西呢就很像在中国普通人使用翻墙软件了，美国政府保留对个人的惩戒措施。那如果那我在中国有生意呢，比如说我是一个美国商人，我在中国有生意，那必须要用微信怎么办？这个东西你可以申请豁免。这个东西呢就很有意思了，就是说呢在全国呢这个东西是禁令，但是呢我在中国有生意，我为了美国的利益，那好了，你可以申请豁免，政府呢会给你豁免或给你特殊的许可证，让你去做这方面的生意。那现在呢，虽然特朗普这个禁令呢在美国呢已经被拜登给否决了，但是呢美国州一级的政府呢又开始执行了，比如说蒙大拿州，比如说俄亥俄州，比如说北卡罗来纳。所以现在的情况是这个，在美国的很多地方呢，比如说你要用这个 WiFi 系统呢是下载不了 TikTok 和微信这样的软件的，所以这个时候用一个 VPN 就变得非常非常重要了。那有人问了，加拿大不是民主国家吗？难道也要践踏言论自由？咱这么说啊，加拿大也好，包括整个西方都非常清楚威权跟秩序的重要性。
但是呢，他们喜欢当婊子立牌坊，什么意思呢？就是一边说民主言论自由，我是支持民主的，我是言论自由的，一边呢又用保护个人隐私啊，维护国家安全呢，来对个人的行为进行限制。之前呢，我就遇到这么个例子，比如说呢，我在肯塔基呢有一个朋友，2015年的时候，肯塔基政府呢有这么一个非常奇葩的规定，说呢在课堂，在公共学校的课堂里呢是可以用基督教的祷告的。那我就问他，那如果我是一个穆斯林啊，我是一个什叶派伊斯兰教徒，我在课堂里能不能祷告？他说呢，可以，这是你的个人自由，但是我们可以用反恐的条款或者国家安全的条款禁止各这种行为。那我说，那我有言论自由啊。他说，是你有言论自由，但是你不能违反美国的法律，但是你不能违反美国的国家安全政策。所以你看看这个问题在这儿，他怎么办呢？他把秩序跟威权放在了什么地方？用国家安全的政策给绕开了，绕开了之后呢，他就可以随意的执行，而且他的执行力度是要比任何一个国家都要细致和强烈的。这个呢，就是美国西方这个体系在这方面的真实的一个做法。其实呢，给大家说一个秘密，有人问加拿大不是民主国家吗？加拿大是最民主的国家，最有价值观的。是，加拿大是一个民主国家，是一个最有价值观的。但是不知道大家想过没有，加拿大比如说我经常去参加选举啊，参加选举投票，我投出了这个议员，让这个议员给我制定政策，是不是这么回事？如果你了解加拿大的政府体系，你就会发现根本不是这么回事。真实状况是什么呢？真实状况是加拿大政府分政务官和事务官，也就是公务员体系。而现在这些公务员体系呢，它是怎么着呢？具体的政策呢是由事务官来制定的，而且这些人呢长久不变，无论是执政党如何变化，他们呢给出政策，然后呢把政策写好了之后呢，由这个议员来签字了之后呢，送到议会去表决。你管这个叫民主？这个东西叫什么我不知道，但是当婊子立牌坊呢，他会把这个东西给你拉满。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呢？他会给一套解释，因为呢国家利益优先，一切制度呢要为国家利益让路。事务官关注的是什么？关注的是这个政策的全方位影响。而议员关注的是什么？是这个周五下午的民调。所以呢这里边有区分，那什么最重要？国家利益重要。国家利益重要怎么办？那么个人利益呢要为国家利益让路。所以今天我们看到了加拿大政府用安全名义禁用微信，是个人利益必须为国家利益让路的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也说明什么？所谓的民主，所谓的人权，所谓的自由，都是宣传的幌子罢了。最后国家利益，国家安全必须被保障，无论你是民主自由还是人权，这些东西该践踏就践踏，因为国与国之间的竞争，国家活下来，这是关键。我们大家都是现实主义者，这个问题就是这样。那有人问了，那这种禁令会不会影响比如说谁跟中国亲友的交流？难道加拿大政府顾不得华人的选票了？关键点不是在这儿，我不是说了吗？个人利益要为国家利益让路，而且呢我们都是成年人，这个问题该怎么说就怎么说。作为一个现实主义者，当你选择了加拿大、美国这类的敌对国家，也包括选择了这些禁令，那有这些禁令是不是就是说我完全赞同，我不赞同？那不赞同怎么办？那你就应该去反抗。反抗怎么去反抗呢？比如说我会依旧在我的设备上安装并下载这类的软件，然后因为什么？因为我要跟我在中国的亲友进行交流，这是一个。第二点是什么呢？我会选择中国体系生产的产品，比如说华为手机。为什么？就是跟你的体系不一样。第三个是什么？我会在我的设备里安装 VPN。 为什么安装 VPN？ 会绕开你的禁令，然后呢达到我个人的目的。那这是我反抗的一个方法。这么说，今天我们看到的是对微信的禁令，而且仅仅是限于政府的设备，还没有涉及到个人。假如说有那么一天，我在中国的朋友给我写的信件被加拿大政府安全部门截下来，然后该涂抹的地方涂抹，然后再次打包寄给我，我都不感到任何的奇怪。为什么？
因为为了安全，这个属于正常操作，在冷战的时候经常这么干，无论是苏联还是西方，只是最近这30年大家过得太安逸了，认为全球化什么事都解决了，其实没有，背后依旧是暗流涌动。那这些事儿应该怎么看？就这件事儿应该怎么看？怎么分析？首先，从大环境，全球化已经基本上结束了。此类微小细节的变化呢，会在今后不断的加深。为什么？具体的原因就是西方它输不起了。咱这么说，在不久的未来，华为的手机呢就可以全方位的联系北斗、天通等卫星。以后呢，再搞出来一个类似星链什么的，再与西方的体系搞一个兼容，无论他同意不同意，反正我就兼容他了。这种通过禁用应用软件的方式呢，就显得过时了。那大环境全球化没有了，各自呢玩各自的小圈子，这种禁令、这种限制会变得非常正常。不管怎么说，这是体系的竞争，中国的体系与西方的体系，那两个体系竞争，那打一下安全的牌也是非常正常的。这个里边关键点是中国政府该如何应对。首先呢，我认为禁用加拿大、美国的应用，对等报复，这是一个方法。但是这个呢，我觉得呢作用不大。第二个呢，就是你打你的，我打我的。什么叫你打你的，我打我的呢？你既然用国家安全的名义呢来限制我的东西，我也可以用国家安全的名义呢去限制你的产业。比如说，针对加拿大、美国的企业进行元素周期表的制裁。比如说呢，普惠在加拿大呢就有一个发动机厂，生产呢直升机的发动机，尤其是武装直升机的发动机。那么中国就应该怎么办？针对这个发动机厂，然后呢进行元素周期表的禁运，比如说稀土，比如说稀有金属，因为它没有稀土，没有稀有金属呢，它的发动机就生产不出来了，这个是关键，这是你打你的，我打我的。然后呢，在政府内禁用苹果手机或者任何搭载西方处理器及操作系统的设备呢，就变得非常正常，非常可以理解了。第三个呢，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选择，你的选择是什么？比如像我已经入籍了。我入籍了，那我就得想办法反抗，因为我不同意这种禁令。第二个呢，如果你有选择，那还是就是说我的建议，要谨慎的考虑你的未来。既在美国和加拿大待着，你要明白你在美国、加拿大你是个什么身份。如果你有机会回到自己的祖国，那还是选择回到自己的祖国为好。那有人问了，那我选择了美国、加拿大，那在美国、加拿大，我在体系竞争下，我是一个什么身份呢？我可以告诉你什么身份。作为一个成年人，我必须在这个问题上实事求是。在美国和加拿大人眼里，未来咱们会变成 enemy alien， 什么意思？敌对的外来人。所以呢，反抗就变成了一种必然，直到他们彻底的被打败和被我们全方位的支配。最后，北美奴隶主、种族灭绝、反人类匪帮必须被毁灭，入关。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